天是阿青，然后昨天风特别大，现在还是挺大的，就2个人出来收一下吧。估计今天是多少有点货的。刚才本来去外边呢，想去外面收那条大网，然后外边就风浪确实太大了，收不了，就跑到这里面来。还可以哦，有些大柠檬。大柠檬跟剥皮，还有一些黑椒。第一碗有这样就不错了。第一碗收完，比刚才外边那个浪小多了。本来以为有大货，现在第一碗就撞了个空。还可以啊，全是杂货。风太大了，那没办法，要赶紧收完。风浪大的有点难搞。上来点好货就差不多，估计也没希望。这么大的风，连一点货都没有。太少了，这一碗的话。最后一碗了，有货没货就看这最后一碗了。那其他3碗都没有啥货。骨头，还是点杂货。大柠檬，今天可能有个几斤的大柠檬。只是就是可惜哦，刮这么大的风，连条大鱼都没看到，石斑也没有见到。最后一碗也收完了，这么大的风就没有杂货，然后现在回去了，话都没有。昨天风那么大，应该是多少有点货。这么大的风，就这么点大柠檬啊！这就是连农上去这一关了。啥货都没有，剩这些杂鱼就去市场卖了。刚才就那些卖给鱼贩的就卖给他了，剩下的这些杂鱼就到市场卖了。然后差不多今天也就可能就值个几百块钱吧。
那我们今天视频就这样，下期见了，拜拜。